我不开了，我要弄一个贴纸，然后写我好想两百本贴纸。两百哎，两有两百等充现中，叫什么？充两百等装。好想两百等。哦，两百等充次中。Hello 大家 ，Hello 人好，四月零过大胖咪，送酒。还好吧，三分钟而已，而且你已经到了哎，你都已经到了，还有关系吗？我要去关门了。你现在才关门，开门。哈哈哈哈哈！还是开门。嘿，看我的贴纸，好想两百的。没错，我现在193了，快了，因为从此直到今天，我想要，哈哈，而且今天网咖不是只有我，还有刘小晴，刘小晴在充等啊，没错，真是 ，Hello， 林小儿小易，没有，我在兑现那个，不行哎，赌约，还有十五，那个约定，还有十五哎，十五趴，十五趴打很久啊，十五趴简简单单，确定，他一个才那么一点点，要去做任务比较快，还是我打算再来。还是算了，就去啊，就去，去，去了。Hello， 大家，不是只剩没有小晴，偶尔还会玩。小晴跟张法就是看到有人在玩就一起玩，而且有时候我不知道他上线。对啊，刚刚觉得偷偷来，因为我就是很喜欢跟别人一起，就是你开我开，我开我不开你不要开。结果这个人偷偷的给我。190级，我昨天看到180多哎，救命，气死了！冲刺。但我也是偷偷上，我也有偷偷上，其实。对吧？我先去你那。所以没进完了吗？没进还是没有载啊？他有玩，他有玩，但是他没有下载他自己的电脑，就是他都用别人的电脑。嗯。所以他不能随时上线，而且我到现在还没有见到他本人。对，我就加了他，欸、對耶，但我没有见到他，就是就我没有一起玩过。有看过他上线中，但是我没有看到他角色本人。对啊，200就可以弃坑了吧？我连他样子怎么样？250啊 ！Hello， 大家好，谢谢飞鸿的一封信，我挂在上面。我打一下这个。嗨 ，Hello， 大家。三分钟，就三分钟。Hello， 午安大家。现在算午安还是晚安？下午好。谢谢建成的虚拟。捡钱啦！缺钱，缺钱。捡多捡一点。是刘小晴，对，是刘小晴的，对，也是疯子，好想两百本就差一点呢、欸，我差七等，就两百了，大家，他，而且他每次升级都是三等三等的在升，对啊，在升，所以很快。不可。没有这个、欸，好像可以啊！我死了，你死了，我死了，你为什么死了？我死了，我不配，你不配，我不配在这。哎、欸，我们今天
我们刚刚本来一直想要打那个组队任务，然后他每个都是三人以上，要么就三人以上，要么就要160等以上，对，160等以上。然后小琴还没有160，对啊，然后就都没有办法玩。对啊，救命！我本人也没有到160了，我不配，你不配，我不配玩，不好意思，我不配组队，两个不配组队好吗？签自己的一封信，气死了。对，其他两个一个就是一个就是很少玩，一个就是懒得看，没有回来。嗯，不行，风之谷也有身高歧视，真的是气死。哇，等一下，不配，救命！我还真的不配啊。那我先去交个任务好了，请。Hello， 骑士啊！哎，我想，还是我先去。Hello， 大家午安，大家午安的是。你在什么奇怪的地方？在图书馆。图书馆。好像我有193一样，也是可以吧。163没有，我有164，少在那边偷减一公分。我有164哦，要不要去看官网？官网是不是有？谢 YC 的薰衣草。那偷加两公斤不行啊，这个需要很精准，就是不可以，只能减半价。好啊，我没有，我是认真的在写我的身高，好不好？对啊，我很认真。对吧？163吗？你知道167、168之间有一个很激烈的竞争。就存在于阿潘柏林，我跟那个谁 Mina， 还有王一佳167168，对，167168之争。确定一样，就是一样，我比你高。他说我的官方网站是写158，我刚说16，我刚说16，对你刚说16，158，我说我官方写的是158，然后他说可是我比你高。你就是157，我说没有，我说158，是真的，就157跟158，那两群人就很爱在那边，你好笑，真。我比你小青高，我说你是157。听说吃胖一点，脂肪堆积在脚底可以长高一公分。嗯，那也要下得了去啊！我们在那边跳，啊、我跳到那个都掉下去，对啊，直接断掉我们的脚跟。谢谢 Hiko 的转抱抱。157好了啦，好哦。然后 Mina 就说他157.5，点五也要算出来。我们昨天，昨天宿舍不知道干嘛，突然有两个小孩在吵架。谁？就你呀、啊！就是你。我还在煮菜，啊、我还在煮他的那个便当，然后刘小晴就一直过去乱他，怎么可能呢、啊？然后王一佳就会高仁成，他欺负我，是怎样？TP 的最低收年龄不是12岁吗？怎么会有小朋友啊？心智年龄可以算吗？一起生都过了4年了，11岁都变15岁了吧？怎么会有好小哦？怎么会有小朋友？
有人说 Mina 最近健康检查好像变矮，赶快过去看一下。哇 ，Mina， 我们也说我们要去体检，对吧？对啊，什么想法？是不是？要不要？我本来今天想问你要不要去，哎，真假？你好疯哦！哪有？还好吧？还好还好，真的还好。明后天，早一天吧。午安。我是一个成熟的大人。哇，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但他说，我说2022年2月22日2:22应该要发一个文。他说好饿哦，超级真天真无邪的看我，好饿。挂号那个数字的饿，然后我就想说，哈哈，你给我传染了吗？因为那时候我们刚点完午餐。然后还没有吃，还在送，对，然后他就跟我说好饿，好饿，就是很多饿啊，但是真的也是蛮饿的。很饿呢，猫猫日就是小黑，就是很饿，小黑一直都很饿。你说小黑一直都很饿，嗯，不知道，可是他不胖啊。他很胖啊。有啦，你看。可是他不是最胖的。那谁最胖？嗯。九九。真假？太大只。哇，谢谢、欸。我知道为什么我会觉得他胖，因为我刚开始见到他的时候，他不是长这样子，他真的是很瘦，变了很多，是不是？长大了，不是，很像的长大了。猫咪都会变胖，因为主人太爱了，对，太溺爱他们。今天不是 Pixels 的纪念日吗？嗯，有这种事情？为什么？因为是2222。你们错了 ，Pixels 是四。救命！我们应该4月22号。4月22。哇！他叫我去找芦荟枝。谁？芦荟枝。哦，那个芦荟枝是谁？好像一个人名。对啊。慧芝。慧芝。慧芝，你在哪？对，慧芝，好久不见。说好了4/22。好啊，来。球迷。这在比赛吗？对啊。来啊，来，来嘛！好凶啊！那我们可以顺便庆一下卢卡生日。我们可以。请来，生日快乐，卢卡！现在是太早请客。卢卡请客。Yeah, I'm playing.用你的音乐停了。对啊，为什么？想说安静，可不可以不要乱暂停？因为怕你没，他没，他怕你就是耗电。不是吗？啊，假的。收天线，切换一下时代的眼光。还有口哈咪哪日，口哈咪哪日是什么？明天啊。为什么？没事啊，就2月23日的时候，突然想说，哎，来发个文好了。好，今天就是。也太 free 了吧！我说你们要记住哦。救命！真的记住了。我把它放在行事历上，明天就是了，大家记得要庆祝。救命！跟2月23日，我跟 Mina 是跟这三个数字完全任何缘分都没有，而且我们23也不会见面，就是你懂吗？哦，可是我们明天会见面的。对。嗯，请问 Mina 记得吗？记得吧，感觉就会有很多粉丝提醒他。
球员。是否是否，你看他们都记得多清楚。切尔西古德浪漫玫瑰世界 Pieces 纪念日。对啊，可是 Mina 也记得。Mina 记得吗？ Mina 需要粉丝提醒。对。啊，掉下去。往下掉。没事。你还在等我，不好意思，我快好了，92了，92%了。可是你知道，我上楼梯都每次都有障碍。我也是，没关系。那个楼梯真的。明天也是你生日，生日快乐！你要跟 Mina 口号一起庆祝，口号 Mina 是。我拿玩具什么？下去。不是啊，啊算了。啊！难道不上去？哎，把我当成什么人？太过分了。爸爸，我下来。午安，大家午安。今天也是个美好的一天，好冷啊！今天我好久没。对啊，昨天比较冷。昨天比较冷吗？嗯。昨天。这么冷。11度吗？啊！长好到嘴。谢谢，谢了，好可爱。对，今天这么可爱。谢谢勇哥的告白气球。就这样。刚刚上期，刚玩。山游戏山角色，练完山游戏我不要。我为什么要山呢？跟前两天比肩，对啊，今天很暖，今天好棒，今天起来就是哇，美好的一天的感觉。是吗？好冷哦。可是我们半夜真的是冷到。因为我听到隔壁刘晓晴在用那个吹风机吹她的被窝，你不觉得吹很久吗？吹了两三次。对啊，你吹很久，然后我就刚进被子，因为刚进被子就会很冷，然后我就想说，不然我也来吹一下。你有吹我没听到。有没有吹？但是我超冷的。他真的吹了好几次。天然平均的爆竹。木马城市，对木马城市，然后我就冷到在滑手机，我真的想，因为实在是睡不着，对吧？然后就滑到了 AKB 要出59单了，哇，哎哇，好快哦，好酷哦，我期待，现在连过的心情，哇，好快哎，好好笑。书包，书包，等一下，这个太好笑了，真的，我跳不上去，救命啊！不会的，我知道吗？敷衍，对啊，你们知道吗？没有，他刚刚是，他刚刚想说，哇，新单，然后也没听清楚在讲什么，还没有进脑子里，对，哇。笑死、欸！早就知道哦，好吧，可恶，好，只有我不知道，真厉害，没有，我昨天才知道的。是广告吗？是，我之前。拜拜。
有人会分享，也是哈。对啊，但我们我身边没有。对啊，我身边没有。没有那个情报。没有错。出镜，林果再见。嗯？啊？什么意思？要干嘛？我不知道要干嘛。啊？你在干嘛？我不知道我在干嘛，我在干嘛？救命！大家救命！没事，他说中间有一些，有些零件我没有看到啊，就是还是会自动过滤掉一些东西，这样可以，这样可以吗？应该可以吧？什么意思？没有，他说不是会偷看社群，应该会看到。可是不会啊，不会看到，就是。啊。很忙的好不好？开玩笑。哈，等一下，我干嘛？我不知道什么意思。嗯？我不想玩，我不想。这个命要钱的，你要付出什么？什么东西？什么意思？要什么？付出什么？我要付出什么？还好吧。你到一两百了吗？还没啊，193，排在193。我被闪退，什么意思？你要干嘛？你现在要干嘛？你要打那个就是。对啊。好啊。我现在92%。
你觉得要升吗？升。升了一级。这是我肚子里面的水。太多了吧？救命！这是我脑子里面的水。风骨闪退是日常。对啊，我昨天也狂闪退，在你直播的时候。我还当机。然后我就换我自己。十分钟前就92%了，不是吗？没有，十分钟前是88%。85%。可以吧？Can you help me? No. 欸，如果换服的话，还有那个。天哪，像什么星星还什么东西？就是如果换服的话，换吸附剂，就是不是艾丽西亚的话，还可以用角色，还是换服就会不一样，好像会不一样。那就只能在艾丽，我不知道艾丽西亚，我不知道欸，你可以看看，不要。网咖要配个红茶鸡，有鸡块，吃完了，鸡腿。你可以讲今天我们的麦当劳心路历程，心路历程很辛苦。我们本来要叫麦当劳，然后好可爱啊，这云，然后我们本来用熊猫，但是。小晴想吃的那个堡，他的配菜已经都配好，但他想吃薯条。你们猜是什么堡啊？新年大堡。就是今天想吃个薯类堡。还不晚，只想喝。反正没办法。然后如果说还是我们要用欢乐颂，然后结果那个欢乐颂我们就是。不知道干嘛，就是他是要信用卡付款，但是又不能，就是不知道信用卡失败了。对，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没钱。有钱，我不知道，反正就不知道为什么，就是一直失败这样子，然后试了很多次就不行。然后吴博弈没有鼠来宝。对，吴博弈没有鼠来宝。然后我们就又换回副班的，然后变成我跟他交换。我跟你讲一件事，请说。他说我没钱，不能搭计程车。救命！怎么这样？你怎么这么穷？信用卡，我没有钱，信用卡没钱。信用卡。所以我们最后确认一下信用卡期限。他其实不是信用卡，他其实是金融卡。但是可以，因为他说可以用的，对。然后之前也有成功过，但是这次不知道干嘛。哦，说不定真的是没钱。天哪，我已经到这个点了。没吧？哎，我忘记是从哪里下去，是这吗？不是。可能过期了。不会过期，不会过期。是这里吗？右边，下面，这里。对。哎，你看，小米，对，跳还跳不上，你可以直接按呐、啊。你看，你有看到吗？好，小米，一点都不好玩。不是大麦克吗？都是。大麦克怎么唱？大麦克。这不记得，救命杨雄，不行，是不是不行？是不是？是，不是？没钱。是哎。是不是没钱？是。哇。我看一下，我现在有多少钱？在哪 ？Item， 我现在只有一万。哇。一万五是下不去的。救命！好惨哦。但是我也因为我刚刚曾经变成什么东西？16万。我在比少哎、欸！救命！
我刚刚一度103块，对，很夸张，很夸张哎，升武器升到现在103块，就是真的很花封闭，对，真的有过封闭，真是。最近很喜欢玩双我的游戏有16万，希望我的互动有16万，没有，抱歉。是这儿吗？耶、yeah, 痛哎、欸、等等等等等等等我要去卖东西，对，卖东西赚一点钱，不然还回不来了。用陶德把低等武器敲到高等上面，103难怪卡刷不过。我还没啊，送你们游戏内包，我应该没有3天限制吧？我不知道哎、欸。哎，对，看一下，是看他有没有卖，哪有啊？就在骗人说可以买那个瓜牛的粮食，就没有了，就没有卖，蛮多有的、啊。有去打副本吗？有。什么副本？就是、准备要去打了，对，在路上 ，Underground， 那怎么了？在路上 ，Coming。我昨天直播的时候在英文台，要不要来讲一下？没有办法哎、欸，我一直在乱讲，超级不知道自己在讲什么。因为我就说，因为就是。现在日常生活实在是不太会遇到讲英文的人，嗯，然后就真的在退步，口叫什么对话，会话在退步，嗯，午安，他们很强，真的，我在上一个，我说跟你不同频道了，我没看见，我在下面一号啊，你是不是不在一号？我猜你就不在一号，我被换走了，对，肯定是，他一直，我觉得去那个组队的就会换走，我被换掉了，我来了，嘿嘿，看到你了。哎、欸，我觉得可以撑一下，现在95，就是打打。这个很快，这个有7500，嗯，好少。谢谢亚妈路虎的枫叶，尬广是什么？有室友跟我解释过尬广是什么，所以我忘记了。什么是尬广？对啊，尬广是什么？用在哪里？游戏。应该是。谢谢。97了，蛮快的。他等级很高吗？没有吧。120。
在我的范围。但他有星星啊。对，我们有去解航海了吗？没有，因为航海没有，因为三个人以上，因为三个人以上，哈哈。开全我们不配，我们不配成为航海王。对，我们不配成为航海王，我们没有成为航海王的资格。我们的人数不够。没有，不是人数不够，单纯我不配。我爱。这个游戏系统告诉我们，两个人是不配成为航海王的。没错。这个游戏在教我们很多的道理。啊，输了，输了，输了。行，走吧。至少当个汉堡王，救命！可以，汉堡王可以。可以吗？成为鼠来宝。嗯，你今天已经是汉堡王了。对，是汉堡王。开全屏互相呛声，全屏广播互相呛声。有人在看吗？有必要吗？根本没有人在看。有必要吗？有必要吗？我们最近的语气一直都讲这种东西，真的很好笑。宿舍流行语。对啊，有必要吗？有必要吗？我走了。哎，你也走。我也走。等一下，我先。是什么 ？C。你觉得加什么？都加。都加。它的自动是加什么？加 death。death 是什么？速度。敏捷，我们可以多一点温暖与关怀，从好哇救命变成有必要吗？对，好哇，有必要吗？有必要吗？哎，先看一下，先看一下，简单模式115，可以啦，可以吗？我没有，我没有手机，我刚才找手机，也是，我上次就一二多啊，一二多，然后还是那样，好吧，不行，叫什么？柏拉图。拉图斯，柏拉图是谁？又不是第一次，又不是第一次，你像那个巴洛克，巴洛克，巴洛克也是啊，乱取，巴洛克，你直接叫人家巴洛克这样，黑暗的巴洛克。没有光的世界，巴洛克。等一下啊、哦！哎，旁边有个人呢。我？不是。对啊。啊对，知道我看到，我看到，我对，对什么？等一下，第一阶段，然后他会推我们。他会推我们。谢谢。谢谢。基本上没有100%。格挡是什么意思啊？会因为这招词很惨，有格挡100%可以。哇，他跟我长得瞎子。比较认识巴洛克。两秒后自爆。OK。看一下啊，时空裂缝会召唤。格挡，格挡是什么？格挡是什么？格挡，哪里有格挡？他是骗我，详细内容。OK。哎，我96%哎、欸。格挡，100%的话就没事。可是你96%。大概是叫什么 C 是不是？在哪？右下。详细内容、欸。怎么突然有这个？一直都有。啊？没有没有一直啊，就是好像100多就有了。早说、啊！一岁平行前夕。啊！在玩风之谷。哎哎哎，这用什么用比较好？你说什么用比较好？暴击伤害，还是我要用一个？伤害。算了，不行，对不起。我就是那种狂加力量的人。加他。隐武者那件90%。对，好爽。他会推你是什么意思？拉图斯。他会冲过来推你啊。他很热情。
谢谢。哪有那么可爱啊？5250亿血量，等级190。为什么这个不能来？哦，那我懂了。你刚刚是从哪里看那个详细内容？对啊，他是精灵游侠，但是他很在意他的力量不够。不然精灵游侠要干嘛？就是那个、啊、对对。刚刚我说什么格挡？格挡零趴哎。格挡要怎么什么东西啊？这里是不是有？这里没有啊，这里没有。他可以往下啊！救命！他可以往下拉。哇哇！重生设定，哇！不够钱，不够钱，对，算了算了算了，千万、十万、八万、千万、一亿耶！算了，哇！我真是真哈喽，他防御力300%，我天哪！哎，所以你有按格挡，所以你有加那个格挡，所以才可是因为我的就是我的中珠本来就有一些。哦，都没超不需要，跟你说，确定哦。等一下，我先看完。他说要打小怪物，然后就 OK。他也没说该怎么，他就是叫你打而已，他就是教你怎么防御，他并没有说要怎么打，好像是。米哈伊的传授有100%格挡，第二次单吃。普通男人包汁水，手头只有103的人想买1亿的东西，没有，现在不止了耶。我看，我看，我现在17万，哇，你已经比我多了，当然的，我是谁？精灵游侠，我是国王。格挡零趴的精灵游侠，我是国王。你只是个盗贼。盗贼很好，好不好？其实我也蛮喜欢盗贼的。对吧？盗贼超棒的。哎、欸，他完全看不进去，你看这个，太多了，救命！怎么办？还是我们就他只能打一次是不是？没有，他只能胜利一次。嗯。为什么要偷小琴的钱？我不行，他也有偷，只能偷怪物。哎、欸，我看不懂了。不行，一定要做功课。好，来继续。爬文时刻。雷射，它会有红蓝的雷射，嗯，然后雷射相交的话就会引发钟摆震荡，但是雷射可以用角色去挡住，所以我们要以身去牺牲自己，没错。我们可以只挡蓝色的就好，嗯，因为红色的太难了。哦，雷射相交的瞬间会先以99,000,000,999,999伤害攻击玩家。哦，原来那个是哦，我们只要撑完，我们只要撑完第一阶段就是 OK 了。哦，它是用撑的、哦，没有，应该是说它有两条血，然后第二阶段的血量只有第一阶段的3/1，所以第二阶段会比较轻松。对，我们已经经历过一次失败了，失败是。而且那个用了我们CYC的星星一小时，真的。对对对，撑超久，然后没有达到一个什么。等一下，我影武者可是台服亲儿子。好，我先
重新用一下我的。我们现在看了这么久，搞不好进去三分钟就没了。没关系啦，谢YC的行李箱。我看一下，牛奶不需要。这是什么？热狗，你要热狗版，汉堡王。五分钟之内防御力加一倍。我们有想要挑战残暴研磨吗？我们挑战完了。残暴研磨简单了。对，因为我们不打简单。我们没有打困难哟。有啦，我们打中等，一般。我们今天还打了。它叫什么？那只东西叫什么？乌勒斯。乌勒斯没有办法，需要十八个人，有没有十八个人可以跟我们一起打乌勒斯？再给我们十六个，拜托了。三分钟内 ，HP 1800，矿泉水只剩四个。你要什么？我不要。好啊，没关系。等一下，我看一下哪个比较。MP 四千，好像可以。倾城之路。HP。对，不行，他原没有在玩的。没有。练一下这个。O， 这不是 O， 这是 O， 这是 O。所以这个是加 MP， 但我通常应该是对 MP 要升，所以呢，然后呢，零上面开始是，这边是 HP， 然后八开始是 MP。OK， 残暴研磨简单，行，真的很简单，简单模式。没事，紧张了一下，不好意思。我想说怎么的？哎，要干嘛来的？拼图。你有拼图吗？我看一下。我是不是没拿拼图进来？我应该有吧。救命！救命啊！怎么用啊？丢下去就好了。就是放进去啊。看一下哦。有我有。有吗？我丢到吗？有。来了。哇，有在减少，哇，好感动啊！救命！有啊，你都几等了，快吐！啊，我被抓住了！我疯狂被抓到，怎么还是在跟上次一样？我真的很……哇，有减少！啊，我零了。啊！我被，我刚才刚剩，我刚才剩一，然后我按了乘二，就是二。救命，超好笑。没有拼图的话，自己唱就有十八拼，救命！手里牢牢握住。注意地面，上去。偏啊！我掉下去了，白痴哦！啊，我死掉了，怎么办？大全丢的不只是青春的一幕幕，撑不起，抓不住。直接拿去打。拉喷喷吐。噔噔噔噔噔噔噔，我还是没有弄懂这个时间到底是怎样。啊，这个对，我忘记这个是什么来着？这个是什么？忘了。小东西啊，这个是什么？这个。透过次元要上去那个。啊！这是什么？有了，是吗？封印了，然后嘞？什么意思？哎，我晕了。
为什么我晕了？我上不去，我晕。能突破自己，接下来由我锁链扛你谁？哎，我晕呐、啊，我晕到不行，我走不了。嗯，出来了，晕了，我也晕了，然后来就这样吧。我在哪？我不见了。哎，我在哪？我看到了。可以吧？可以吧？拜托了！哇，来不及！可以，剩一条了，剩一条了。真的？这个是什么？引爆？哇，什么东西？这个四三二一是什么？咦，怎么这么多只呢？这是什么？不知道，这是什么？而且我根本不知道我自己在哪。那他要干嘛？他在哪？你在中间。这个、哦、它变小只的，对。大家午安。哎，可以耶，我觉得可以哦。No！嗯。嗯，快死了，快死了。200，但是打完了一个之前打不赢的 BOSS， 所以很开心。嗯，你出去了，我上去。我在楼上。你为什么隐身？你好过分！凭什么？因为我是盗贼。什么 boss 不是体重，救命！一个玩具城的，对啊，我们以为当过，可以简简单单。啊！先走了。我刚等你。有，我在下一个地图等你。服了。为什么是福乐？是福乐吗？不是皮耶鲁，他叫我。超级不需要，玩具神斗篷超需要。哦，谢谢。谢谢你呀、啊。我卖掉。拿去卖掉。马上卖掉，好过分哦！我看多少钱？在哪里啊？小号吗？哦，原来是，居然是小。是不是，是其他。其他？哎、欸，没有哎、欸。没有哎、欸，他连装备也不是。他是啥？他是什么？他不是装备，他不是有给我们吗？他没有给我们，是不是？他就是哦，这给你看看啊，这是我们玩具城斗篷。有啦有啦，有吗？有啦，在这。啊，为什么不能卖？他无法交换，烂东西。对，不是玩具反斗城。玩具城有 boss， 有啊，在就跟那个、啊、对我来说太重的女友皮肤。
就是当我觉得现在就要来做一件很白目的事情，我就会戴上那个蘑菇，因为它你看就是很丑，这个应该可以。好穷的嘛，对啊，披风不能卖，很占空间呢。太难，好难，怎么会有不能卖的披风？哎，有人都会讲哎。等一下，这是什么？达克泰尔可以干嘛？泰坦尼克，差不多。我在讲那个是谁？他说什么？张化法问我们一个东西。哦，我说 Namaiki， Namaiki 是什么意思？对啊， Namaiki 是什么意思？ Namaiki 翻中文太难了。Namaiki 是什么意思？ Namaiki li du du。蓝色结晶是主要，对，我们要去卖，我们去卖，好。然后他说什么 ？Namaiki， 然后他说什么？有一个很像的。那 Mikey， 很得意，很穷，差不多。那 Mikey 没有，就是那个时候讲了一个什么，然后完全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呢，刚才女人说差不多。我现在什么都说差不多。哎、欸，我有六个汤宝宝的料理师证照。哦，我把它卖掉了。什么东西？我把它卖掉了。怎么卖？就去卖啊，就去卖掉。你说汤宝宝吗？对啊。哦。没有，不是跟汤宝宝卖哦、啊，就是普通的杂货店把它卖掉。哎、欸，我排好，你看好可爱哦、喔。不行啊，他不能卖啊。他可以卖吧？没有呢。而且我还有这个木质陀螺，不知道干嘛。木质陀螺可以用啊？怎么用？哦，对哦，哎，在哪里？汤宝宝的。汤宝宝的没有啊，我没有哎、欸，我真的把它卖掉了，还是把它丢掉？丢。我又按到商城了，为什么商城是那个？丢不掉。汤宝宝任务。我看见了烟火。我在1930呢。我不去打任务。哎，我现在140了。哦，不行，三个人以上，谢谢。哈哈哈。那我怎么回去？我在想，你为什么下去了？没有，我就想。你好烦哦！没办法，在嘲讽我。谁叫我是精灵游侠？因为我不能，我没有往上跳的技能。他在嘲讽我，在给我往上，然后跳下来重新跑一次。这个人没有，我不是故意，我不是故意的。确定？哎、欸，那你有做过这个任务吗？羊有吧？真可惜。意思真难过，不能跟你一起做任务，要不要去挑战下一个 boss？ 有经验吗？有吧，做任务都会。短剑升天可以往上跳，但就是，有些就种族优势。没有啦，就是我有一个技能可以，但是会选 MP 是吗？会选 MP。肯定会啊，你的那个也会吧？我不会啊。啊？你往上跳不会？不会啊。就是种族优势呢。OK。小婷是玩马里奥 Party 的时候会一直在别人头上跳。不是。他会被跳。拒绝你这句发言，我觉得你这句话就有点成见了。次元之境，万能传送点。哎、欸，我上不去，为什么？我要去。你要去次元之境。我要去哪？次元入侵。次元入侵。次元出境。差不多。
有吗？我会三段跳。哦，那你很厉害。佩罗登。K。超技能。哇。欸，可以哇！这什么东西？消耗300，然后，诶，我可以变成格挡率几率增加100的精灵祝福。来不及了，次元出精灵果，为什么是灵果？哎、欸，我真的不懂哎，它还有20个哎，二十个可以干嘛？强制退出，因为我在打。哇，什么东西？你去打什么地图？佩罗德，是一只树妖。我看看，长得挺可怕的。你会飞天跳？为什么你会飞天跳？那握手会的时候可以看到吗？好想看，好想看呢、喔！飞天跳哎、欸，感觉就很厉害啊！我觉得如果我放上 YouTube 应该会好。说飞天跳吗？对啊。对啊，你要不要试试啊？大红，你就有机会在节目上面遇到。哇，对啊，握手会表演，可以吧？什么啊？怎么上不去啊？哦哦哦哦，不然就这样了。几点了？5点了。你等到几点？不知道。6点。哎、欸，对，6点。啊！Hello， 大家午安，我是高云。什么啊？这是什么啊？这是什么啊？那怎么可能？我先进到一个莫名其妙的地图，哎呦，救命！
草莓汉堡是什么？听起来很恶心。没有没有很恶心，就是哈，哪里有草莓汉堡这种东西？杨雄请他吃，谢谢杨雄。哇，好凶，太凶了吧！现在在讨论吃的吗？他们说什么？想吃草莓汉堡吗？草莓汉堡是什么？巧克力汉堡感觉好吃，哈哈哈！啊，明明就是差不多的东西。杨雄好有钱，面包加草莓，中间番茄换成草莓，其他的汉堡肉，这样感觉不好吃哎。对啊，羡慕有钱。
餐店，专门卖这种东西，真酷。小姐休息，不要。喵。没怀念不要玩，我就不。为什么要删游戏？深情对唱。对啊，你们俩是这样。好可爱啊！我怎样？我没怎样。可以煮饭了。太早了。就饭而已，因为饭要很久。Oh.今天呢，高圆觉得带大家煮饭，没有宝宝也吃过，他有点事，不知道，可以派就负责，负责，冲了，哎，冲了，不稳，听不到，冲，我看就知道。哎呦，不知道。肯定要放小黑吧。笑死！他说：“接下来要告诉你，准备好听我说了吗？然后接受。”然后他说：“空两格消耗栏给我好吗？不好意思，我的消耗栏。”满掉了，满了，不好意思哦。嗯，啊，不饿。哎呀，高宇杰，还是不能打那么久，你要起来走一走，看看窗外的景色。每一个小时就应该去看一下远的地方。我们来看一下。声音一点清晰，苦难的事情想捉着爱你的记忆，真希望雨能下不停，让想念继续。刘妈妈，对，刘妈妈出现。透明，我爱上给我一个拥抱。救命！勇气的，哎，勇气的什么？后面有把伞。有啊。窗外的天气，就像是你多变的表情。下雨了。雨陪我哭泣，看不清，我也不想看清，我真的是看不清。离开你，我安静。怎样？怎样？我的泪流进心里，不得学会放弃，放弃你的两百灯。我不。这不行，这不行，这不行，这不行。现在放弃的话，比赛就结束了。不行，错，放弃。
你是运动家。我是运动家吗？我不是啊。你是绿豆家。我是绿豆哈，差不多。现在是。现在是仰慕。嗯。现在是休息时间。对啊，我现在193。对啊，你没有要用哎、欸。而且全兼容快速冲闪冲，然后你这样换一换，你就会看到这两个字是闪亮。你看，并不会，是不是？救命！不会吗？不会吧？是啊，差不多，差不多。水云堂。鼠来宝，宝贝儿 ，A B， 随便你来，随便你来。难受到今天呢？随便。对呀、啊。不拿疼，不拿疼。我有看到字就念的习惯，念纯水，好，念报纸，是什么时候的报纸？平安夜的报纸，那我们这里会有报纸？赖普纳特，就是那个、欸。圣诞节的报纸，对啊，深色的报纸，酷吧？酷吗？酷吧？酷酷酷！哎、欸嗯，天哪，这是2019年的，我以为是去年的。有刘晓晴哎。AKB48 Team TP 六位团员：陈诗雅、潘姿怡、冼迪淇、刘晓晴、林雨昕、李梦辰。24、24日参与《嗨起来！白烂猫》5周年特展记者会。队长陈诗雅透露，今年也是他加入 AKB 的第5年。一听到白烂猫，刚好也要庆祝5岁生日，心里特别有感触，开心。刚看了。展览真的很用心有趣，成员林玉馨身为猫奴兴奋说，一见到白烂猫超开心。梦辰也笑表示，团员们最近都忙着筹备明年的公演，着托白烂猫的福，让他们可以偷闲一下，一起来逛有趣的展览，也能度过特别的平安夜。潘子怡与冼迪淇还提到，私下是白烂猫贴图爱用者，冼迪淇最爱用啥抱怨，再不回我就报警。潘子怡则认为自己个性比较搞怪，白烂猫的贴图模样还都蛮符合他私底下的样子。昨天在开幕现场，黄子佼担任主持人，他逛展后大赞展览非常用心，真的打造了很多惊喜。的一个白烂猫小镇当中有很多梗，很多小细节等着大家去发掘。白烂猫真的，白烂猫的好朋友吴青峰也送来花篮祝贺。贺。嗯。嗯。高价收购，名家字画。好酷、哦！我以前都会看这个，就看有什么真的奇怪的。但台湾跟香港都蛮不一样，但它很多奇怪的广，也不是奇怪，就是很多样式的广告。嗯，这边很多那个出工，
临时工、小工、搬货人员、搬货、舞台工程人员、出工、打石工，这也是什么？现在是中华民国几年呢？一吗？一二一吧，一。香奈儿春装，百花齐放。啊，好看。安雅泰勒乔伊，精灵系妆容受注目，好可爱。百货用整座馆宠孩，搜狗来客树珍，星光三月打造全台最大儿童馆。炎亚纶跨年演唱不松懈，摩登原始人听歌。会如图新世界，我有听耶，我太有趣了。蔡依林合作小雨倒流周星，对，狼殿下哦，最后那个时候，我放下报纸吧，有点臭。嗯，那个纸的味，墨水的味道。嘿，嘿。哈 ，Hello， 大家晚，下午好，晚安。对啊，很久了。小晴要看吃 JDM Lady 啊，等一下我眼Lady 我眼睛变化，就叫你不要一直看荧幕，又不是我看错Lady M 吗？你要请我吃是不是？不吃了不吃了，不能吃蛋糕。为什么是10:22？对啊，为什么是10:22？ OK， 哦，22:00。哦，可以，你都因为我错过了，他错过了2:22。我昨天突然眼睛有点，就是叫什么干，有点干，然后我就眨了一下眼睛，然后我就想说啊，看东西变模糊，我一定是在刚刚眨眼睛的那瞬间，我的近视加深。还是礼拜二，好可怕哟！今天礼拜二，哦对，今天礼拜二哎，哇，好酷哎！对啊，超饿的今天。如果可以，我想和你回到那天相遇，时间停止。一场雨，只想拥抱。没有人敢唱。真。其实两个人一起唱应该。嗯。只想拥抱。直接全部用那个假音闭掉。什么意思？这个人。如果这里真的是网咖，应该被打死。太吵了，是不是？这是在家舒服的原因，大家就可以这样说。
什么？我吗？真的。说不定大合唱也有机会，机会，机会挺大的。帅过还敢自己讲啊，不算吗？好好把握自编机会 ，OK， 也行。Hello， 午安，晚安，午安，晚安。巴拉巴拉，巴拉巴拉。If I'm sweet, I'm gonna be me too. I'm gonna be me too. I'm gonna be me too. Hey， 消耗有两个位置。可能这个也算是五香吧。怎么什么时候才五种？两百等。我不远。不准放！啊！哎呦，不要放不上，买它，买，陀螺，有买才可以放，陀螺可以干嘛？不知道，他说可以丢出去，来丢丢看，抛出去，抛，抛了吗？没有。I say。Thank you.
下班，大家杨雪要去吃蛋糕了，赶快跟上他。JDM， 他说他要请客。JDM，Lady，JD 也是可以啦。Jody，JDM。艾莉西亚，哦，我看，嗯，哦，我们现在在艾莉西亚，不是吗？对，啊，她就是艾莉西亚，哦，是哦，那很漂亮，很漂亮。我看过《杀人鲸》，《杀人鲸》也很可爱，《杀人鲸》我有看过，因为那个学校的，对，你有去学校？有啊，早说嘛，一起去。哎，为什么没有穿衣服？你看我，救命！我穿了一件，为什么你没洗？救命！什么东西哟、啊？怎么叫名字？桑拿服，看价格。都一直接一些好像没有办法做的人，没办法做事情，就是麻烦。不是现在要做的任务，是我要休息了，一天不能打那么多游戏。防止游戏沉迷，我过不了什么游戏，什么人，什么副本，太难了吧！谢谢大鬼的缘分。帽子掉了。你不要再叫我删游戏好不好？是不是你自己玩不下去？对啊，在形容什么？啊！喂，杨雄不可以，哈鲁不要理他，哈鲁他是怪人。太卡卡卡了！老人家，你说深蹲，加油！不行，别，好过分啊！好，林果要走心。我的脚永远都不会好，很棒啊！是吗？他会习惯的。对哦，应该是的。哈鲁，不要理他，他真的怪，怪人一枚。我想吃啦，其实。
你受伤了，可以给你一些安慰吗？你怎么了？脸埋过高，脚承受不住了吧？怎么了，林果？晴又在雨中公演了吗？没有，他在客厅公演。你先干嘛？他比较像在打蚊子。好、哦，是林果，林果说的。空手接白刃。你以为小晴在练拳，她是在练拳没错啊。刚才小晴来唱练武功啊，练武功，练武功怎么唱其实不知道。请问刚刚在干嘛？我去打研磨，对吧？我现在在副本里。这声很快，要不要来？可是他一百。小晴需要沙包吗？我出门了，出境。有福的，福的这样呼吸可以啦。福的是坚强的孩子，他怎么样都行。他是你宝贝，对，是吗？我吗？是啊，你看你的多包啊，多子。好，好可怕。你宝贝。有，有，有吗？我不知道呢。有的话，好像也蛮可怕的。不知道要怎样呼吸的啦，他笔在这啊，在旁边，我没有堵住他，应该吧。玉成不是有很多，有啊，超可爱的哎！而且它还会掉，它掉的东西是一颗小小的熊猫的头，这样听起来蛮可怕的，但是就是很可爱。掉什么？就是发条，发条好像。
像有发条，打不得会掉直播间，好辛苦。君喜欢发条的福德吗？太激动了！你刚摇头了吗？福德什么时候会打拳，我都不知道。不像不一样，福德没有性别，福德有性别吗？没有，福德没有性别。功夫熊猫是公的，应该吧？我猜，因为它都叫功夫熊猫。对啊，又公又福。对。宝可梦里面有一只很像福德的宝可梦，真假？长得像熊猫？无稽之事吗？哎、欸，对啊，功夫熊猫，那母的怎么办？母稽之吗？就感觉很恐怖哦，很凶哦。我擦，怎么帽子都晕？现在随便讲一句话就晕了，怎么不知道？
结束了吗？不结束了，我们去打野。玩。那怎么教李承仁来着？他是不是要闪退了？李承仁我怎么教？他才不会学，他自己就他本来就这么坏了，被他坏透了。不敢，不敢，不敢，我要可乐。接最后你。左手边最下面点开有一个里程的图案的那个里程，哦，这个吗？好吗？啊！我常唱，我常唱，我常唱什么？哪首？这首？不是这首，不对。我有那个哇。他有说那都是这可以那个对到六点坐起啊哈可以那个吗对我满了啦我哪有很常唱我很常唱吗明明就是温柔的人，怎么唱？也好比天空，比乐吗？嗯，哒哒哒。没有，我只有那一阵子刚好唱唱。那我们去打西啦。打。就是戏来了，戏来戏来了。我也没接过戏来了，戏来了我怎么接？次元之境，选择阿斯旺，海防站。为了大明白世界温柔以待，阿斯旺。是是是。没有光的世界巴洛克。然后呢？有些很多人的。你要去吗？走啊！我先离开。在哪？不是希拉吗？好啊，打的吗？我们那个、啊、不能喊。我要学个谁呀？等一下我来，你要不要去？哦，你接了。什么东西？你要不要接希拉让我？我接了。是吗？我接了吗？是的。对，我接了。我为什么接了？有扫荡希拉的残党跟直接对抗，我是不是又跟你在不同视讯器？是哦，等一下，我被换成。什么东西解决所有的？我来一个。盗贼。好像在奇怪的。你被送进去了。
皮肤头痛。玫瑰。超痛。超痛。还是超痛。嗯，超痛。还要排队，救命！大家都很有钱哦。Lady M， 嗯，你有吃过？嗯，没有吃过。好棒！嗯，他很吃自助餐，像就是那种第一年，不是第一年。第二年，尾牙的那种，像，很像。是吗？是吗？是啊。那个是自助餐，对。吃到饱，自助餐。好棒哦，好想吃。不的，嗯嗯。可爱。还想吃，就是那种什么饭店活动。不是，就是饭店会有的那种，哪一种？自助餐，就会有烟熏鲑鱼的那种。好，简单来说，我就是想要吃烟熏鲑鱼。寿司不就有吗？可是他们 buffet 的那种烟熏鲑鱼很好吃，那很大片。啊！被发现了。想跟。想跟好朋友们吃，啊，好弱，嘿嘿，是我强，我是最强的女人啊，不是你才是。哎，好可爱，他这样真的很像小黑，好，就是。就是很真的动物，然后被这样子，就是脸会往后。但我，但我，我，嗯，你现在是在进行哪个？我现在在进行啊，胜利的最后呐喊。然后他说什么？不可以放，不可以放弃，好，走走。哎、欸，你还没有加我队伍，队长是什么啊？扫荡还是直接打他？直接揍他？扫荡他的残党还是直接打希腊本的？都可以、啊，我们就直接打他。我没有。我要自己进行的。你是按什么直接对抗？嗯，看到你的机器人了。我的机器人。我就要打。干嘛？上次是打不赢。应该是。我们上次打不赢有吧？我们打赢了，只是有点吃力。击退！我没有驼背，没有完了，好快哦！你买什么？你去下一个了。对啊，我去下一个了。为什么他们会突然想吃玫瑰？对啊，还一直吃哎、欸。希拉会吸血，我也会吸血啊！真的啊！我最近的吸血都没有，好笑。哦，快点进入，进入，进入！哇，谢谢！
请中断，他会反伤。我死嘞！我也死嘞！啊，死了！糟糕！再一次，好好笑。可以再一次吗？哦，可以，可以，可以。魔法阵，魔法阵在哪？魔法阵在这，好远，好远，逃不到。飞不过去了，我被他打超远。诅咒。对。进不去。过不去。先打上面那只。打不到。我为什么要吸符的？吸符都没有吸。杨雄明明是大雄的麦子的。对啊。再装可爱吧。我看到了。一袋。哎，你去吧。一袋。为了炫耀吗？啊，对对对对。你为什么？哎。哎，我进去是爆炸嘞！你也是。对啊。很想要变可爱，那你是说谁呢？哎，不要剪啦，他会生气。他在哪？是鳗鱼。鳗鱼。1000块，一千块，一千零距离。我是扣有点慢，就我在扣吗？就打就躲啊！我有在扣，这没关系。什么？到底是要什么时候才可以打他？他说他万能。哦。摇三摇。有哎、欸，我有哎、欸，可是我现在没有放在那个会计。是那个吗？9999那个。就是蓝色瓶子的。吵架。你们自己打哈，我没有要参与，自己的事情自己解决。我觉得我没有扣他血，怎么讲？数值就有这个，对啊，请中断哦。他会反射他的攻击，所以我刚刚打我自己。对啊，你还那么轻描淡写。对呀。结束了，快结束了，快结束了，快结束了！喂，捡东西，你不要再打了。哪有？被我捡走了，我捡不起这个石头。这个嘞，这里有东西吗？没有。哎，那我们东西是分开的、啊。
我要来丢东西。哈，我明明就……那我走。耶！哎，这里有拼图哎、欸，我丢。这里怎么会有？哦，你的拼图。小宝，结束了。退出。没地上。好的，拉叔叔，为什么我没有过？对啊，我也没过。可是他应该是不止一次吧？哦，要做几次 ？Where? Tell me. Where? 是那。座位上还留着空。剪石头可以卖钱，卖的很多。You know what? 还是我们先去卖钱。Where? Go to where? Yeah, go to where? 填出去。啊！高土哎！你去哪了？我去买石头。怎么也去买石头？那剪斧都可以卖钱吗？剪斧的蛋肯定是不能卖钱。哇，很多哎、欸！18亿，买，对啊，哎没有啊，有吗？在哪？那个自由市场，对。哇，好爽！要怎么离开？左边。我也要去 free market， free sale market。我要把珍稀呀，才可以。哦，哇，最困难的难很。深蓝丸，简单拉吐司，珍稀拉。哎，希拉是不是比拉吐司简单？没有，差不多。我两个，好像拉吐司。下班？没有。钱呢、啊？哦，好烫哦！我还有在用平安粉底吗？最近没有表演就没有用啊。那是表演用的。那是表演用的，演出用好吗？哼，哼。我这儿有一个，这个啊，万能疗伤药，谢谢庆。还有包子的小小站，那是小青的暖手宝，是热水袋。我刚刚穿错鞋子。哇哒哒，哇哒哒，哇哒哒哒，咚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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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uper Sunny， 哇哒哒，哇哒哒。啊，下班了，大家。六点了。嗯，怎么过得那么快？要煮饭了。哇，哈！什么小笼包？你哪有刚来？煮饭。我们自己煮啊。我的打，嘿，
吗？哒哒哒哒。耶耶。啊啊啊！我不要。我们再打一个呗。希腊吗？希腊可以打吗？不行吗？我们去打。乌勒斯。乌勒斯打不赢啦，每个勒斯。炎魔。炎魔。打啊！混沌。Chaos。好想吃混沌。哎，我的勋章。再打一场，这个吃饭时间已经九点，差不多。皮卡丘。皮卡丘。平衡球。我到了，我比你快，你比我快，早就到了，真的是迟到。那你拿那个，拿了，好，什么一般，混沌，好，元宝皮卡丘啦，什么元宝？谁跟你们说元宝的？等一下，行，哎、啊，我的，哎、欸，我有拿到吗？有你有，他又说你有。嘿，嘿，嘿，有了。这个也是三分钟吗？诶。为什么没有带扣啊？这个也是三分钟吧？是吗？好像是。哇。嗯。人家是皮卡，啊、哦，我被打到。人家是皮卡丘。啊！我也被打到。哎呦！死定了。好没事。看我的蒲公。哇！拥抱的原因。糟糕，我们还有三次死亡期。哦，居然有倒数吗？啊，死定，还有两次。流。哇！一次。啊，两次。啊，死定了。一次。哎、欸，好难哦！不打了，谨慎，谨慎，小心！下，来，上来，可以打！哎、欸，有那个，我回去了，拜拜！靠你了，这样子只能打一次，一天只能打一次，好像是哦，嗯。错了，得搞清楚他的玩法，不好意思。那你今天要煮菜？煮菜？对呀。拒绝煮饭。可以。为什么？你不会煮饭？我会啊，不喜欢吃。要不要把那个黑色的吃？什么黑色的？意大利面。你说吃意大利面吗？不知道。有可能，因为煮饭要等很久。对。天黑了。对。天黑了。那就对了。看一下，你打完这个之后就对了。他不会扣哎、欸。啊，不对，我被拍到了。离开。怎么这么难啊？
快吗？三十分钟。那就晚上再说。下线。地瓜叶，没错，要炒地瓜叶。好高音哦。哪有错？我也无限量的地瓜地瓜叶。还有地瓜本人。好的，我要下班了，我真的要下班了，大家。我要念吗？好了，念一下。第十名是烂客，谢谢烂客。第九名是四季，谢谢四季。第八名是阿奇，谢谢阿奇。第七名是冷品君，谢谢冷品君。第六名是博成，谢谢博成。第五名是林果，谢谢果。第四名是 YC， 谢谢 YC。什么脸？第三名是玉超胖，谢谢超胖。第二名是勇哥，谢谢勇哥。第一名是飞鸿，谢谢飞鸿，没有糖。什么鞋盒？鞋盒怎么样？鞋盒怎么样？不知道哎、欸。鞋吧。不知道哎、欸，没有注意过它。鞋盒就是一个鞋盒，放在那个位置上，因为那边有一个凹槽，你懂吗？就是刚好。对，所以就要放在。所以看起来很不刚好。拜拜，下班了，拜拜。Mm-hmm.